2015年自费出版首本诗集1993，旋即销售一空，即此正式打响名号的诗人潘柏林。在本作中，我讨厌我自己中以贴近生活的日常口吻与直白语气描绘书写，不仅打造沉浸式的阅读氛围，同时也极易引起读者共鸣。本书拥有51首诗作，逐一形塑出作者的世界观与人生风景，更宛若脚印般建立起生命的轨迹。行文虽不华丽，却十分真实，能够一语道出生活的虚假掩饰，且更觉深刻，令读者阅后也忍不住开始挖掘起自我内心。有人说过，在恋爱里，人人都是诗人。在陈凡奇的本部诗集中，便将爱情的患得患失若即若离表现得淋漓尽致。作者也视本部诗集为安静的告白，将所有心意化为文字，站在一定的距离外倾诉，只为了再离对方近一些，即使最靠近的下一步也许是更近，也许是更远。而本作散发的温度适中，并不灼人，读后余温犹存且引领思考。无论是尚未恋爱、失去恋爱后，或是正为了爱情而苦恼，相信都能够在这部作品里汲取温暖前行的力量。以书写疼痛闻名的诗人宋尚伟，在作品《阵痛》中提炼出生活的伤痛状态，并将抽象的五感延伸为诗的字里行间，即由文字感染每双阅读之眼。由于其文采之精妙，本诗集也获得第二届杨牧诗奖的赞颂。而作者更在诗集里提到自己习于将悲伤摊开，加以解剖，再次拼凑，无论是个人、他人、社会乃至于国家的伤痛，皆一一描写并仔细铺陈，每段作品可独立阅读外，同时也具一定关联，成就本作品架构严谨且环环相扣的完美样貌。诗人徐佩芬的第四本诗集《夜行性动物》共收录32首诗作，其中更有荣获第二届周梦蝶诗奖的得奖作品，可说是一路见证他在诗意间的成长。而擅长以简洁文字描绘日常与内心的作者，以利落的行文方式令现代诗充满轻盈感，更好读，也更耐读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本书与音乐相互结合，和法兰黛乐团合作并推出同名主题曲，即由旋律的串联及传送，令本作知名度与搜寻率大增，并掀起广大讨论，是一次相当成功的联名典范。优秀的诗文能以极短篇幅浓烈诠释情感的无以名状，也许是对自我，也许是对他人，而本作则是面对地球的抒发。内部分为两集，第一集《地球之岛》充满对后文明、泛生物、非文明的想象，以精湛独到的行文技巧带领读者的意识潜入幽深而神秘的世界。第二集以12月令为题，将季节更迭所累积的经验及感受寄予诗情，在地而本土的风格让人品读的过程心有所感。另外，本作也具备电子格式，方便读者随身阅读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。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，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